大家好，我是牛妈。前几天有粉丝说看了我冬天的酱油肉视频，结果现在做了坏掉了，所以我也想尝试夏天做一次，没想到比冬天做的还要更香更好吃。前面的做法都是跟冬天一样，酱油用的是味极鲜，500毫升味极鲜加了20毫升的老抽，这样上色会更好看一点。再30毫升黄酒，1块冰糖，2个八角，1块桂皮，3、4片香叶，煮沸后放凉备用。猪肉可以用梅头肉、五花肉都可以，肉片可以稍微切薄一点，这样更加容易入味。放凉的酱油可以加10克盐，50毫升的白酒，然后用2个保鲜袋装进肉块。再倒完全放凉的酱油，再袋口扎紧，然后放进冰箱冷藏2天。中途袋子可以多翻动几次，能够均匀入味。2天后打开看一下，闻了一下，非常浓的酱香味。如果需要挂起来的话，可以像我一样穿上绳子。再放上烤架，沥干酱油，下面垫上烤盘。这个酱油不要浪费哦，明天可以再买只鸡或者买2条鱼接着酱。沥干酱油之后放进烤箱，用果干功能90度烤2个小时。下面同样垫上烤盘，半个小时之后可以打开翻个面。烤了1个小时之后，下面基本不会再滴酱油了，就可以拿掉烤盘，这样可以更加容易烤干。现在来看看2个小时之后，是不是特别有食欲，想吃吧？真的是很香很香，比去年冬天做的还要更好吃。放凉之后可以直接装进保鲜袋，放冰箱冷冻。吃的时候拿出来蒸熟就可以了。现在还是生的哟。